蒸锅有一个定律，来盖上锅盖，从现在开始计时，2斤以下的鱼一律7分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活人居的美食空间。我们的宗旨是给你爱的人做一道爱吃的菜。今天分享什么呢？一道特别美味下饭的榨菜蒸鲈鱼。那这条食材啊，榨菜蒸鲈鱼必须要有鲈鱼。然后榨菜，这个榨菜呢，我们是在市场上买的这一颗整的榨菜啊，大家也可以其实用那种袋装的榨菜全都可以。然后大葱、姜，这点香菜、红椒，这个是我们胀发好的香菇。之前我们和大家分享过胀发香菇的方法啊，这个回头我会把链接嵌入到视频里。粤菜的其实就是蒸这个鱼啊，它还有一种，比如说放点猪肉丝进去。那我们今天不放猪肉丝了，我们放点这个火腿片。这个是非常好的啊，云南的诺邓火腿，这是可以生食的啊。之前我们和大家分享诺邓火腿蒸甜笋是非常好吃的，那我们今天加点诺邓火腿，想不想要？想要怎么办？注意加微啊。好，食材就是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加工食材啊，这个榨菜呢，既然我们不是袋装的，不是它切好的丝的，那我们蒸鱼呢，一般呢我们就可以切榨菜丝，也可以切榨菜片啊。整个的呢，其实它那个外边这有薄薄的一层，就是可能会老的部分，来就是用那个刀给它去掉。这个榨菜知道是什么做的吗？这是芥菜。对，你也可以给它理解为撇了啊，是不是？撇了是啥？哎呀，你这个把我问住了啊！大家有没有可以回答一下摄影师的？撇了是什么？好，留言弹幕全都可以啊。这样我们取它的就是相对来说比较嫩的部分啊，来，我们也是先给它片成片啊，用这个榨菜丝蒸这个鱼，就是相对来说，这个丝呢就是不要那么细，榨菜也不要太多，就是我们要一个它的风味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们切丝啊，稍微的粗一点，就是这样，就这种感觉就可以了。能看清楚吗，摄影师？可以。好，可以啊，因为那个榨菜呢比较咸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先给它切成丝之后，我们放在清水里来浸泡一下啊。之前我们应该其实就先把这步给做完，就是浸泡的时间相对的稍微的长一点，至少我觉得20分钟应该是有的啊。来，这个我们胀发的这个香菇，来，既然榨菜我们切丝了，香菇怎么办？切丝也得切丝是吧？大家可以看一眼啊，你看我们就是胀发完的香菇就是这种感觉，你看下刀就跟没有胀发好的它就是有区别。这个丝也不用太细，粗一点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把它切完，同样也是放在一个马兜里。好，那下面我们切什么？这是你选一样。那就葱呗。葱。好，很早以前啊，其实刚开账号不久呢，我们就和大家分享过，其实清蒸鲈鱼的做法，就是现在的这个步骤呢，跟清蒸鲈鱼呢有一点点像啊，就是我们要用什么？顺势，葱丝，对，葱丝、姜丝啊。来，现在我们把它切成细的丝，就是我们就取这个葱白的部分。好，基本上就是这种感觉。来，我们浸泡在水里，就是它可能看的会更加明显一点。来，我们现在切姜丝啊，其实这个我觉得不用拍了吧，拍吧，就是主要是还是怕失手啊。姜丝呢，来我们去取4片啊，其实也是给它切成细的丝。有的时候这个姜它有筋，所以说我们其实不是上下用刀啊，其实是滑刀，就是这种节奏。来看。所以你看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来，我们把它放在一起，感觉一下。红椒我们取一点点啊，其实我们这个就是要它的色彩，基本上就可以了。大概就是这种感觉，我们可以给它泡在一起，其实一点点也就够了啊。顺着来，那下一步啊，我们换一把这个武刀，我们把这个鱼先给它切一下啊。做这个鱼呢，就是我们找了一个鱼盘，就是有的粉丝呢，就是我们之前包括蒸鱼给我留言呢，说就是可能家里边第一是蒸锅没有那么大，第二呢可能这个盘子没有那么大，那不要紧。那今天我们做一个折中的办法，来，我们把这个鱼给分成块，然后再蒸，就是这样一个圆盘或者是什么就可以装得下了。那我们先把这个头给它切下来吧。好，把这个鱼头给它割下来，这个里面呢，其实刚才我又都给洗干净了，边边角角，包括这个鱼尾这儿剁一下，就是还是让它更漂亮一点啊。就是这个鳍的部分呢，就是可以给它去，也可以不去啊。去一点呢，吃的时候更好一点啊。基本上就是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回来之后呢，其实也有2个方案，一个方案呢就是从中间给它破开，然后斩这个剑或者是斩断；还有一种呢，其实我呢想让它更漂亮一点，直接就给它斩下来，给它切成厚片状，哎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但是这个片呢，如果要是选择切片，就是我们的这个片就是薄厚大小，就是基本上要差不多了。待会儿蒸的时候要让它同时成熟啊。来，我们把它放在一个
大一点的盆里边这么切这个鱼段，我个人建议就是不要切太薄，一会儿吃的时候会很满足啊。鱼头来，我们这刀抵住，从这儿不用给它切断，给它这一掰，这种感觉就是会更加的漂亮一点，是不是？对。好，就是这样。来，这鱼头呢还有点血水，我们再给它清洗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好，我们回来了啊，砧板也清洗了一下，然后这个鱼也收拾干净了。来，那现在我们来腌制一下这个鱼啊。我们先拿这个厨房纸巾把鱼稍微的蘸干一下啊，清蒸鱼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啊，稍微的蘸一下下。这个鱼头先不要啊，我们先主要是把这个鱼的身体部分放在这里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同时把这个香菇丝放进来，然后我们的榨菜泡完水之后呢，其实原则上就是我们做厨师的时候还是要尝一尝。相对来说呢，其实还是有一定咸度的啊。买的这种的现切的这种榨菜呢，它和那个袋装的榨菜是不一样的啊。袋装的那个呢是它已经调好风味的，我们这个是原始的味道。来，用手给它稍微的抓一下。我呢习惯的就是直接放蒸鱼豉油，没有这个蒸鱼豉油呢，我觉得最好有啊。如果没有，就直接老抽生抽，就这种概念啊。这个蒸鱼豉油就是根据自己的口味，我觉得就是我们这条鱼大概是1斤6、7两，大概这个蒸鱼豉油来这种2勺就可以了。其实有的时候厨师有经验啊，他其实宁可少放一些这个盐呀、酱油啊，后边他能找饱。如果要是你初始的时候咸了，那就没有办法了。来，味极鲜来1/3勺啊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来一点点特级的黄酒，来一点点一块加进来，鸡粉来提一下鲜，来1/3勺的糖，我们来把它抓一下啊，就是让它搅拌均匀。其实榨菜呢和这个诺顿火腿它都是有咸度的啊，它虽然它在能提升这个蒸这个鱼的风味，我们在调这个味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好，这种状态洗一下手。好，回来了，就是这种状态。来，我们加一点点生粉啊，这个生粉大概1/2勺吧。清蒸的不用啊，就是现在我们来用生粉把它给抓匀一下。其实生粉呢还有一个作用呢，就是其实让我们的下入的这些调味料能更加的依附在这个鱼的身上，更加的让它能吃进味儿。基本上这种状态就行了。其实以前我们包括腌肉啊，调和完了以后，我们还要再静置一下，这个鱼的鲜度是非常够的，所以我们不用了。那现在就是这样，洗洗手，马上回来。那现在我们就准备开蒸啊，盘子里边来一点点油，取一点点姜丝，来，同时放在里边来把它给润一下。润一下之后，鱼头先放在它应有的位置，这个我们其实就顺着码就行了。基本上就是这种感觉。我们的这个里面的料给它撒匀，那我们的这个诺顿火腿直接就铺上啊，就是你可以铺平片来撕一下。这个诺顿火腿呢，主要是提它的鲜度。好，现在蒸锅，其实刚才我们已经热过了啊，我们现在等蒸锅上气，然后我们把鱼放在里面，我们等它多长时间？摄影师，蒸鱼。待会儿告诉你不对啊。好，摄影师，我们那个蒸锅已经上气了啊。蒸鱼呢，你刚才说15分钟对吧？来，我们把蒸锅先打开啊，来放进来。蒸锅有一个定律。来，盖上锅盖，从现在开始计时，2斤以下的鱼一律7分钟，马上回来。好，摄影师，差不多到7分钟了是吧？来，我们把炒锅烧热啊，我们先把火关掉，7分钟，来，1、2，走。哇，有没有食欲？熟了，是吧？肯定熟了。所以说7分钟是这个鱼的最佳的成熟期啊。葱丝、姜丝和红椒丝可以给它混合一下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水倒掉。好，我们这儿还有一点点香菜。哎，其实就要这个叶子部分就可以了啊！把鱼给取出来，哇，太鲜美了，感觉。来，放在这儿，把这个葱丝、姜丝来撒在这个上面，香菜也挪过来一点。我们这锅也热了啊，来，我们倒入植物油，倒入多一点啊。我们和大家分享清蒸鱼的时候，也是有呲油的这一步，这个油温稍微要高一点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把火关掉，油温已经够了。来，我们把这个油呲到这上面，甚至你注意点，别烫着啊。好不好？来，1、2，好，还有一点香菜，来，我们给它涂在上面。做清蒸鱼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在没有腌这个底味的时候，用蒸鱼豉油，就是借助这个锅的余温，把蒸鱼豉油烧热一下，然后倒在这个盘子里。但是现在，其实我们这个鱼已经下了底味了，所以说就没有这个蒸鱼豉油这一步了。蒸鱼豉油我们已经提前放了。来，摄影师给大家看一眼我们现在这个感觉，我们加了诺顿火腿的榨菜蒸鲈鱼，非常烫，有点拿不起来，我试试啊，试不了。这个再铁手也是试不了这个的。今天我们这个加了诺顿火腿呢，榨菜蒸鲈鱼
成功了，要不要试一试？就是有的时候我们老说成功了，大家说你要是试一试，我夹起一块来，我就先不尝了，感觉一下这个鱼的这个状态是不是已经完全熟了？嫩，对吧？能看得清吗？这是非常非常非常嫩的。那我们再重说一遍啊，今天我们这个加了诺顿火腿的榨菜蒸鲈鱼成功了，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，别忘了给你爱的人做起来吧。喜欢我们也别忘了给我们点赞关注，一键3连，这对我们非常非常非常重要。好，那今天就是这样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